如果在亚马逊森林中发现这种掉落在地上的黄色坚果，你可千万别错过，因为这将意味着你马上就能解锁亚马逊河中的整条食物链。等收集到足够的数量后，只需要将这些坚果一一挂上鱼钩，然后再乘坐小船前往亚马逊河中，将挂有鱼钩的鱼线捆绑在河边树枝上。如此一来，一个不需要人为看管的简易钓鱼陷阱就设置完成了。由于亚马逊河中的物种极其丰富，因此水下生存着很多种以坚果和水果为食的素食鱼类。设置好陷阱后，只需要坐在船上静等半小时的功夫。当库里拉前去回收第一组鱼线时，就迎来了非常巨大的收获。只见他提起鱼线后，一条体型大约10斤左右的巨腹之鲤就成功被他拉上了小船。这种鱼类属于淡水食人鲳的一种，吃过鲳鱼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这种鱼不仅刺手，而且口感非常美味。库里拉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要将其带回家做成一道美食，但在此之前，他还需要将剩下的钓鱼陷阱全部回收上来。随着他将第二组鱼线一点一点地拉出水面，鱼钩上不出意外的也上钩了一条活蹦乱跳的鱼儿。只可惜这是一条不足2斤的须鲶鱼幼崽，库里拉一脸嫌弃地将其扔回了水中。